你好，我未婚妻生我气了，你可以帮我劝劝她吗？吵架还是要自己哄才有诚意啊。我们没有吵架，只是……别担心，我跑完这一单就去接你。说好了9点领结婚证，你可不许迟到。放心。结婚都敢迟到，我这辈子都不原谅你。这么重要的事情都迟到，怪不得人家生气。我只是希望他不要再伤心了，可以帮我吗？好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迟到的。以后你一定要照顾好自己，我永远爱你。糟糕，这辆卡车失控了。我一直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的那天，而我幸运地成为了为你搬家的那个人。你夸奖我们的守时，但是这一次请你原谅我的迟到。我好想一直和你在一起，只是对不起。